第二尊者罗睺罗，居唐古特清南住1100罗汉绕，手持珍宝至天冠加持上师救助是加持佛法变形身。那么就是这个是第二这个罗睺罗尊者啊，就是罗睺罗尊者释迦牟尼佛这个圣者出家之前的那个圣者。那么那个就是罗睺罗尊者呢，就是实际上是他这个当天就是以这个月事，就是那一天就是也有这样的，也有这个其他的这个解释方法，就是他在母胎当中就是这个罗睺啊，就是已经这个住了这个6年，就是以这个原因也这样的。然后他呢就是居住在唐古这个唐古特钦州啊，就是1100个这个尊者阿罗汉呢就是围绕这个，好像跟那个其他的韩文的就各个资料都是应该相同的。然后他书生持指的呢就是天王的这个冠冕啊，就是天冠，就是这个呢实际上是他去这个天界这个做法的时候呢，就是当时这个天王的这个什么就是天子还是什么，就是在地狱当中就是解救出来了。然后台湾呢，他这个天王呢，就是特别降临，就是给他就是这个他的这个冠冕啊，就赐给他的，就是也有这样的这个历史。那么加持上师这个救助是加持这个佛法呢，就是变心身。那么我们先简单这个讲一下，就是罗睺罗尊者的话，那就是实际上是他是这个释迦牟尼佛啊，就是离开这个皇宫啊，就是那一夜的话，那就是为了就是后人呢，就是诽谤啊，就制止为了后人的这个诽谤，就是那么这个释迦牟尼佛呢，就是这个因为就是无有这个生活的能力啊，或者说是这个就实践的就是各种这个事情呢，就是不精通啊等等，就是这样的。还有呢，就是因为罗睺罗呢，就是将来的这个佛法这个注释呢，也起到非常大的这个作用。以种种的这个因缘的话呢，那么就是当夜的话呢，就是留下这样的这个种子，而这个离开这个皇宫。然后呢，就是释迦牟尼佛在印度金刚座啊，就是那么这个沉浮的那一晚上的话呢，就是刚好这个罗睺罗呢，就是降生在这个世界。他在这实际上是已经这个出家苦行6年，就是在6年当中的话呢，就是一直在这个摩耶夫人的这个怀里呢，就是居住这个6年的这个时间的。但6年时间的话呢，就是有2种说法，有一种说法的话呢，他的是根本就是刚开始的这个这几年的话呢，就是没有这个发现，就是释迦牟尼佛的这个在那边6年苦行的这种身体诉说的是会那样的，就是他的这个身体呢，就是他里面这个身体的反应呢，就是一点也是是没有的。要最后呢，就是世尊这个身体就是稍微这个恢复，要接近这个成佛的这个时候呢，就是他的这个就是摩耶夫不是什么那个耶斯陀罗啊，就是刚才的耶斯陀罗的话呢，就是刚才可能说错，耶斯陀罗呢就是他那个就是有这个感觉啊，但是当时呢就是他这个降生的时候啊，就是包括就是金藩王也好，就是他这个这个皇宫里外的这些人的话呢，就是都对他有很多的非议，就是与这个其他男人有关系啦，等等等，就是有很多的。但后来呢，就是他各个经典的这个说法都是不同的，因为当时呢，就是觉得是特别特别的这个吃肉啊，就是这就好像这个对这个国王也好，就是对他们的话呢，就是特别就是不好，就是这样的时候呢，就是当时他们准备把这个耶斯陀罗和这个罗睺罗啊，就是两母子的话呢，就是准备在火里面就是把它这个烧坏，就是两母子烧坏这是那个《造宝藏经》里面就是讲的。然后当时呢就是这个耶斯陀罗呢，他呢就是也这个。就是觉得是这个，如果不是菩萨之子的话呢，那么就是让我们两母子的是在火里面就是烧坏吧，就是他一边发愿一边就是抱着孩子跳在这个火里面，结果呢就是这个火呢就是变成这个非常清凉的这个火，而且在莲花当中的话呢，就是他们两者就无有这个任何的损耗啊，就是无有任何的损伤啊，就这是在那个有些经当中也是这样讲的。还有这个毗拉耶经里面就是说是这个他为了就是证明这一点的话呢，那么就是孩子的这个身体呢，就是绑着就是一块特别大的这个石头呢，就是扔在这个水里面，就是扔在这个水池里面。然后呢，不但就是他一边就是说，如果只是菩萨之子的话，那就是让他不要这个沉下去，附在这个面上。如果是他是这个不是菩萨之子或者这样的话，那就是让他就是
溺死，就是让人在那个就是这个水池里面，就是结果的话呢，就是把这个石头和还有这个孩子呢，全部这个浮在这个水面上，等等的，就是通过这样的这种方式呢，就是已经这个罗祜禄小的时候呢，就是已经怎么讲呢，就是世间人呢，就是也有各种的这个非议，但是呢，后来就是大家都是也觉得是就是它是非常这个稀有的啊，就非常这个稀有的。然后这是就是他的这个一些刚开始这个降生就是之后的一些这个情况吧，就是然后这个罗祜禄他的这个怎么讲啊？就是他为什么是在这个母胎当中就是六年呢？就是这个是我们以前讲那个净土教研的时候也是说了，就是佛本心经的一些这个道理吧，就是因为他从这个耶稣陀罗的这个因果报应呢，这样的话呢，就是他以前娘母子就是当时这个什么这个女子呢，就是让这个母亲呢，就是拉很长时间的那个水桶啊，就是以这个因果报应，就是好像六yoshun还是什么，就是这是这个好像佛本心经还是在那个里面已经讲了。然后还有这个罗祜禄他自己的这个因缘的话呢，就是在那个毗拉夷经的这个破身世啊，就毗拉夷经的破身世当中的话呢，就是也是讲过，就是这个因缘。实际上是他这个母亲和儿子都有不同的这个因缘，就是母亲是以前就是让别人这个替岁啊，就是可能主要是这个原因啊。然后那个这个儿子罗祜禄的话呢，就是他是什么样呢？就是以前是他和他的这个上师呢，就是一个修行人。有一次呢，他不小心把上师喝的水呢自己喝了，然后自己喝了以后呢，就是上师回来的时候呢，自己觉得特别惭愧，就是然后上师说这个没有什么，就是你喝就喝吧，就是你喝多少就无所谓的。然后他自己呢就觉得特别惭愧，就是让一定要上师就是惩罚他，就是上师呢就是一直没有这个没有惩罚他，就是觉得是也没有什么的。后来他自己呢就跑到这个国王那里去，就是然后让国王这个惩罚我。国王说是你犯了什么事情，就是然后他说是我把这个上师的水喝了，就是你一定要就是用王法来这个惩罚我。他说我的这个王法当中呢，就是宣法里面就是没有明显的这个规定呢，就宣法里面没有明显的规定，就是所以我没办法这个惩罚，就是但是呢，就是这个人可能有点那个啊，就是有些这个佛教徒有时候也是那个。然后他呢，就是一直是让他这个惩罚，就是让他这个一直这个惩罚。然后这个国王的话呢，就是说这个，那就我也没办法惩罚。那你如果非要惩罚的话呢，你在这里待着嘛，就是我先过去，就回来再说。然后结果这个国王的话呢，就出去6天了，就是6天回来的时候呢，就是他认为是一直是给他惩罚的，一直待在那里。然后国王呢可能忘了还是什么的，就是回来之后的话已经过了6天了。结果这个国王呢就是受报应，就是国王是罗祜禄，好像是这个吧，就是所以呢就是这个人就是已经害了罗祜禄了，就是不知道对上师怎么样，不知道。也有这样的，这个是应该说是在这个毗拉夷经的这个破身世啊，就是破身世当中这样讲的。这是关于这个罗祜禄他在这个住泰就是6年的这个情况啊，就是六年的情况。然后他那个这个罗祜禄这个出家的这个情况呢，就是佛陀这个6年以后呢，就成佛以后的话呢，就是他先到这个净饭王那里，就是进行这个说法，就是其实这个时候呢，就是耶稣陀罗是特别像那个就是佛陀呢，就是在此呢，就是跟他这个一起啊，就是他就通过这个罗祜禄呢，就是想尽很多办法，就是有时候是给他就是烧一些药啊，就是有各种各样的一些这个行为，但是呢，就是他就是因为作为这个佛陀的话呢，就是也就根本就是不可能的。后来的话呢，有些这个经典里面说是这个佛陀就是带走的，有些说是这个目犍连的带走的。不管怎么样呢，就是后来就是罗祜禄呢，就是也这个带到那边去，就是出家，就是交给这个舍利子，就是这个当他的师傅，就是做这个出家。那个时候呢，就是耶输陀罗特别不高兴，就是他想我以前的话呢，就是有8个国王这个的话呢，就是要我这个求婚，就是那个时候呢，我都没有这个就答应，就是这个选择这个悉达多这个字。然后后来的话呢，就是他不但就是不理我，就是还我的这个相依为命的罗祜禄孩子的话呢，把他也是就是带走，就是所以呢，他就特别的这种上心，就像跟线上的话呢，现在的有些这个世界人一样的啊，就是现在有些世界人的话呢，就是也是这个家人出家了也特别痛苦啊，孩子出家了也是特别痛苦啊，就是一直觉得是。
这样就是显现上是这样的。那这个时候呢，就是释迦牟尼佛知道这种情况之后啊，就然后呢就是有一次的是在空中这个显现这个化佛，就是然后让这个耶稣陀罗呢，就是让这个看见，就是他们以前在燃灯佛面前这个发愿的整个这个情景，就是从此之后的话呢，就是他已经完全这个理解了。后来呢，就是他也是得度了啊，就是有这样的这个故事，就这是这个罗睺罗啊，就后来也是这个出家了。但罗睺罗出家以后是他是怎么样那个获得阿罗汉果位的话呢？就是这个是也是有些这个经典当中吧，就是好像是杂汉经还是这哪个里面就是说的，就是记得不是很清楚的。那么这个经典当中呢，就是说这个罗睺罗呢，就是后来就是在这个僧众当中这个修行呢，就是应该是个很精进的。但后来呢，就是他到这个释迦牟尼佛面前来，就是求这个窍诀，就是一定要让他就是讲一个真我的这种这个法门。然后这个释迦牟尼佛通过智慧来观察他的根基的时候，他的因缘呢，就是暂时并没有这个成熟。他的因缘没有成熟的话呢，即使给他传这个再深深的法呢，就是暂时是也是就是没有这个用的。所以呢就是对罗睺罗说，就是你暂时呢就是给别人就是宣讲这个无云的这个法门，就是然后呢就以后再说，就是然后罗睺罗呢就是到这个各个地方去，就是给大家就是讲这个无云的这个法门。后来就是传了一段时间以后呢，又回来就是再给佛这个求这个去窍诀。然后呢就是他看呢就是有还是这个这个因缘不到，就然后让他讲这个六处啊，就是六入，就是应该是六处吧，就是六处的这个法门，就是然后又回来的时候呢，让他讲这个一些因缘法，就是因缘12缘起。我看到有一位大学的这个校长啊，就是然后他讲12缘起，就是好像没有讲到12缘起。这个因缘法要讲的时候呢，有时候还是要讲深一点，不然我们光是时间的一个因缘，就这样讲的时候，我都就是心里，我以前看过一个还是很出名的一个人，就是他讲12缘起，但是12缘起不是讲的我们这个佛教里面的12缘起，就是好像另外一个就是一个老板和一个这个美女之间的一些事情的这个过程，就是这个虽然说是这个无名啊、心啊、识啊、这个名词啊，这样讲，就是有这个12个缘起的名称，但是呢，这个跟我们佛教里面讲的这个12缘起呢，还是有很大的。所以在一般藏传佛教当中，对12缘起呢，还是就包括讲那个般若经的时候的话呢，就是12缘起是专门就是要这个分开研究的，就是12缘起和20个僧伽是很深的一个道理啊。就是所以我们以后那个讲四谛和12缘起的时候呢，希望大家虽然就是可能有些害怕就下面的人不懂，但不懂也就是你给他讲嘛，就是不懂就他的事，不是你的事。所以呢，就是凡是这一堂课呢，就是他就会待在那里，就是即使不懂的话，那就是也没什么，就是让他一直待在那里嘛，就是他也不可能中间就走，就是所以有时候的话呢，我们有时候也不能就是太就是个那个了，就是这样的话好像没有感觉了。所以讲了这个12缘起，然后12缘起讲完了以后又回来就是求这个窍诀，就是他看到还没有就是因缘成熟，然后呢让他就是把上面的这些所讲的法呢，就是进行到极境的地方去思维，就是思维了一段时间以后呢，然后又回来，就是大概可能来了5次吧，就然后最后一次的时候呢，佛陀给他就是宣讲了这个诸行无常的这个道理，然后呢就是通过这样的这个修行呢，获得了这个阿罗汉果位啊，就所以这个诸法无常呢还是非常这个甚深的，就是罗睺罗这个证悟的话呢，就是万法无常啊，就是万法无常的这样的这个深深道理通达之后呢，最后就是获得了阿罗汉果位的。所以说呢，我想那个怎么讲啊，就是说这些阿罗汉的这个一些这个他们的这个生平啊介绍啊，就是各自不同的一些经典里面所讲到的这些道理，如果展开这个宣说的话，那就是当然是非常多的。但是我们这个时间关系的话呢，也就是说这个罗睺罗的话呢，就是的确也是是这个师尊就是圆寂以后啊，就是后来呢就是把这个佛法的很多的这个秘诀的话呢，就是交给阿难尊者和这个罗睺罗尊者，然后这个佛陀也是就叮嘱就是其他的这个十方如来的话呢，就是
那么就是让这个罗睺罗就是就经常这个加持罗睺罗呢，就是这个佛法呢，就是一直这个留于这个时间当中啊，就是留于这个时间当中。所以呢，我们这个也是这个祈祷啊，就是这个阿罗汉，就是那么这个我们的佛法呢，就是在时间当中就是不断的这个弘扬。其实弘扬佛法方面呢，我们每一个人真的是大家就是有一种内心当中的这个发愿啊，就是不要认为是啊，我是一般的一个居士啊，就是我肯定没有让你这个弘扬佛法啊，我是一般的一个小小的这个出家人，我只要把自己当一天和尚就可以了，就是然后该做什么事情是就是该就是这样做就可以了，哪有这个弘法利生的能力？但是我们每一个人呢，就是把他自己当做是一盏灯，就是一盏灯的话呢，这个灯呢，就是虽然是它就不可能就是全世界的所有的黑暗都要以这个牵住，但是你自己周围的啊，就包括你自身的话呢，我们在讲智慧品里面就是讲这个灯呢，就是它自己本体上是有没有黑暗的，有一些辩论，就是这些我们暂时不展开这个深入的去这个分析，就是也就是说，我们每一个人自己把自己当做这个一个灯的时候呢，一方面就是佛教所讲到的这些深深的道理呢，自己也确确实实还是要就是稍微就是修行，就是实践，就是这个很重要。如果你连自己的是对任何一个，比如说这个修行也好，就闻思也好，什么都是就是一点都是不能做，就是特别懈怠。就像世间人当中的话呢，实在是连那个自己的这个家的就没办法就是维持的，就是有些人在现在的这个中国的有些电影里面呢，就是经常是走投无路的时候呢，把他就是变成这个出家人，就是那这是一种，我觉得是这是一种这个污蔑，就是说实在的，就是如果是这个其他这个宗教的话，那么就是他们的是可能会这个我们不敢保证，就是出家人的这个团体当中呢，就是没有一个这样的，就是可能个别的确实也是，我们有时候也是发现啊，就是这个人是可能是确实在实践上是就是混不过去的，就是已经这个进入到这个佛教的团体来了，就是个别的就是也是有的，但是因为这个一两个人就是不能代表就是整体的这个，所以说呢，真正的这个佛教徒，真正的这个出家人的话呢，他的这个责任远远超过一些家庭和一些简单的这种这个部门或者说是一些单位，就是那么我们简单的一个家庭的话呢，就是作为一个出家人啊，就是作为一个真正的有些有智慧的、有能力的人的话呢，他完全是就是养这个家都是肯定没有问题的，就是他的智慧和他的能力。但是呢，他的这种这个作用呢，就是并没有就是发挥在一个特别这个狭隘的这个范围当中，就是应该是就是起到的这个作用是更广更大的，就是这样一来，每一个人自身就是一个发愿呢，就是无论是你处在任何一个地方，我想现在还是确实我们这个很多地方啊。就是佛教徒还是这几年以来，我是有这种感觉，就是大多数人是还是有一种这个心灵的这个力量就原来呢就是并不是讲的是所谓的这个佛教呢就是这是自己在这个那个地方就接触一个烦恼，就是大多数的人是这样认为，就是让自己接触一个烦恼，自己一个逃避，自己一种这个避世的一种这个行为，就其实也并不是。就是真正的这个佛教徒和真正的一些这个修行人的话呢，他的责任是非常这个大的，就是应该说是他的责任很重的。因此呢，我们每一个人也是，如果是你有这个利他心的时候呢，那么自己的痛苦自己的很多的话呢，就是在他面前是不足挂齿的，就没有什么的呢。如果你整天都是处于一种自私心，就是那这样的话呢，就是你就特别苦恼就是这个看不惯，那个看不惯，甚至一个小小的问题的话，那就容忍不了，就是这种现象是非常多的。所以呢，我们也经常就是自己就是默默的这个祈祷，就是前辈的这些高僧大德也好，就是诸佛菩萨也好，就是他们呢就是时时的是要跟我们就是做这个无性的这种加持就是无性的这个力量是非常这个重要的。尤其是我们现在像这样这个开大法会的时候呢，大家发愿很重要的，这么多僧众一起呢，也许是可能自己来说是最后一次哪怕是你连一遍不见心愿品，你一天发愿一次也是可以的，愿我生生世世。就是以这个自己的这个利益来，就是这个以力量来，就是这个
这个弘扬就是佛法，就是利益众生，就是你自己闭目这个思维，就是一遍念一遍，就是念普贤行愿品，一遍你这样这个思维，哪怕是一天一次的话，那这种这个发愿的力量呢，就是迟早都会这个发现的，就是所以说呢，就是我想大家这个学习呢，就是不要就是光是就是念一个阿弥陀佛，光是念一个观音菩萨的这个心咒，这些有没有功德？就是功德非常大的，但是呢，我们现在这个时间是个特殊的时间，尤其是现在是一个信息时代，在这个信息时代，谁有一种这个能力的话呢，就是确实是能转变很多人的这种观念就是这个是个特别就是殊胜的一个这个机会吧，就是这个机会呢，如果用在这个佛上面的话呢，就是很多人的心呢就是转为这个善法；如果这种机会呢，就是用在魔上面的话呢，就是那么很多人呢堕入恶趣，就是所以说呢，就是现在是个特别特殊的这个世界，佛教徒呢就是大家就是在短短的人生当中呢，就是自己应该是对自身的解脱，就是要去做一些这个事情，就是然后呢，在这个同时的话呢，至少也是在一年当中一次，一个月当中一次，哪怕是对身边的一个人呢，就是种下这个善根就是善根，也是就是应该这个敬畏而立吧。